好，我是听你吃的王大河。上一期对不起了钱钱，我真的需要这些酷酷的东西。第十期中我说哪一种酷酷的东西出现的时候弹幕最多，下期就一定会出现相似类型的酷酷的东西。那么上一期弹幕满屏的是哪一种呢？不过呢，既然有朋友想看一下这个手机支架的质量如何，哎，弹幕满屏的是咱们的手办手机支架，那么这一期我一定遵守承诺。 OK， 我们进入今天的对不起了钱钱，我真的需要这件酷酷的东西。今天的第一个酷酷的东西，我的妈，这可能是咱们对不起了钱钱，我真的需要这些酷酷的东西里面快递盒子最大的一个。上一次见到这么大的快递盒子应该还是麻将打福袋的时候。掏出我们的小巧可爱开箱美工刀，小心翼翼的给它拉开。好的，那么我们现在呢已经把那个箱子里面的东西呢全部给拿出来了啊。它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桌子，卖家在产品介绍上面说的很清楚，它的名字叫做秋秋人套装啊。关于秋秋人啊，它好像是说的是原神里面的那个小怪物，不过呢原神这个游戏呢我没有玩过，我呢只看过一些秋秋人和雷电将军啊什么的一些小漫画。经过我刚才的一番研究，这个东西之所以被称为秋秋人套装，它其实是一个组合型茶几。当你把这个桌面悬下来以后，那么呢你就可以把你的手从这里面套进去，然后直接就把它变成了一枚盾牌。那这个桌子腿呢就是一个多用途的一个工具了，你呢可以用它来抵门，同时在危急时刻呢也可以用它砸碎窗户然后进行逃生，非常多功能的一个装备。那这个东西的实际防身价值到底有多少呢？那我们现在就去实际测试一下。看完以后有没有产生想要对不起钱钱的冲动？如果有，那就把对不起了钱钱打在公屏上，并且给这期视频点一个赞。 OK， 我们进入下一个。这第二个酷酷的东西呢是一个手机支架，不过呢不是上一期我们弹幕满屏的那个手机支架啊，大家不要着急啊。假面英雄手机支架，它其实呢是一个手机壳，不过呢在背面呢镶嵌了这么一个假面英雄。因为这个假面英雄呢在这个手机壳上并不是单纯的只是作为一个装饰品存在，它的每一个关节都是可以活动的，我们可以用这个手机支架来做很多的用途。比如说你吃饭的时候想要用手机看一些综艺啊或者电视剧啊什么的，把这个假面骑士的这两只脚啊给它立起来，就这么一搭，一个非常稳固的一个手机支架就形成了啊。你想横屏看这个电视剧，那么呢你只需要把它的手给掰开，一只手一条腿这么着搭，又变成了一个十分稳固的横屏手机支架。可能有一些朋友在玩那种 FPS 游戏啊或者吃鸡啊或者之类的游戏的时候啊，多个手指进行协同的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你可以将这个手机支架后让它腿和手呢一种能够夹住你手的姿势存在，你就完全不怕在握持手机的时候它手机就会掉下来，完全不影响你的操作，你看到了没有？不过有一点呢我需要请教一下各位正在看视频的观众朋友，这个假面骑士是哪一位呀？如果有知道的朋友呢可以把他的名字打在公屏上。发生了什么事了，这种弹幕呢就可以不要出现了啊。那么各位针对这个手机支架啊还有什么其他的奇思妙想或者是一些我暂时没有想到的用途啊，可以直接打在公屏上。正在看视频的朋友，如果你们对这个假面骑士手机支架有产生了想要对不起钱的冲动，那就把对不起了先先打在公屏上。 OK， 我们进入今天的下一个第三个酷酷的东西。这个酷酷的东西包装同样不小哦，先把它打开吧。大家看到这个绿色的大包装去猜一下我们的第三个酷酷的东西是什么。当当当当，那么这是一个什么呢？这实际上是一个铁甲泳睡袋，就是你平时在公司里啊或者在什么地方需要午休的时候，你难免呢就需要一个容身之处，你可能就会面临到外部的一些各种各样的环境，像什么噪音啊一些山洪啊海啸啊之类的东西啊。那么这种情况下你就需要一个坚固无比的睡袋，那么这个会变硬的铁甲泳呢就非常的适合你了。那么这个铁甲泳呢打开呢里面是这个样子的，底部啊是有一个加厚的材料存在的，然后呢我们现在呢就钻进去试一试，它真的能装得下整个我吗？哎，伸进去了，把头照进去，哎，这样子你就变成了一个铁甲泳了。但是呢我发现有一个问题啊，就是铁甲泳它是有一定弧度的，但是呢它后面这个弧度呢是完全没有办法支撑住你整个人的，也就是说你要把这个样子睡怎么着都不舒服，除非哦你能像我一样哎这样靠着，只能这个样子睡。个人觉得啊我一个1米8的一个壮汉在里面睡觉呢多少还是有一点憋得慌的，不过呢这个创意还是不错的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拿到平时午休的地方去，然后呢让其他的同事来体验测试一下，看这个东西好不好用啊。来吧请吧，进去啊进去。哎，来让我采访一下你现在的体验怎么样呢？我现在感觉我
现在靠完墙以后你感觉怎么样？我感觉好热，后背这一块搭的力太大了，就感觉会很酸，我估计我撑不过三十分钟，我这背肯定会难受。那我们就测试一下，看他能不能在这撑三十分钟，好吧，然后先去干别的。那么对于这样一个防御力满分，同时呢颜色又非常好看的一个铁甲蛹睡袋，如果你产生了想要对不起芊芊的冲动，那就把对不起的芊芊打在公屏上。最后一个，同时呢也是上期视频满屏弹幕同类型酷酷的东西的延伸，同样的手机支架。哎呀，自从我们拍过妈剑打以来，整个盒子360度没有任何一个面不能放，而且不需要打码的手机支架真的不多见了，我真的太爱了，我的天哪。这个手机支架是一个融合了 3D 和 2D 元素，相当于一个打破次元壁的作品。来，我拆开给大家上眼。这个手机支架一共呢是有3个部分组成，首先第一个是我们担任支架部分的支架腿儿，支撑着我们这个透明亚克力材质的一个手机支撑部分。支撑部分上面呢是有一个透明卡槽的。为什么我刚才说是2D 转 3D 呢？我在此声明啊，我对这种东西真的是一点都不感兴趣，我真的太爱了，我的天哪。但是呢我有一个朋友，他对这些东西是非常有研究心得的。当你把卡片插入到这个透明支撑部分，它呢就变成了一个 2D 转 3D 的一个美少女手机支架，它真的没有其他的用处。支撑部分我觉得还是非常牢靠的。然后呢我把另外的几个呢也给拆开给大家看一下。3个手机支架呢大概其实就是这个样子了。我刚才在拆这3个这个手机支架的时候，我发现我原本以为它们只是手机支架的部分是一样的，但是后来我发现它内部的这个兜底的东西跟每一个手机支架你打开以后这个 2D 的部分它是一样的。像这个兜底的那个东西就是粉色的，那像这个它兜底的东西就是蓝色的啊，那这个呢是黑色的。它的更深层次的一些东西呢是存在对应关系的，所以你不得不佩服这些手机支架厂商，他们在这些方面可真是下了功夫了。说实话，就是我在看剧的时候呢，我个人并不是很喜欢在上面放一些这种东西，它会影响我看剧的心态。我觉得这一点呢是这个手机支架处理的不太好的一个点。如果你是要看一个跟上面画风比较统一而且类型也比较统一的动漫的话，就比较合适了。如果你对这个东西产生了想要对不起芊芊的冲动，那就把对不起了芊芊打到公屏上。好的，那么今天的对不起了芊芊我真的需要这些酷酷的东西就进入尾声了。如果今天的这4样酷酷的东西哪一个让你产生了想要对不起芊芊的冲动，那就给这期视频点一个赞。如果你看到现在还是没有任何一个东西让你产生想要对不起芊芊的冲动，那就给这期视频投一个币。同时本期视频点赞过8000，我们加班加点干下一期对不起了芊芊我真的需要这些酷酷的东西。信口开河，全网最有排面的开箱测评节目。